固定上轨道螺丝，装上马达，直接卡上去就可以了。总共是4个螺丝，装上微电脑控制器，装上电源开关，插上马达排线，插上电源连接线。安装尾轮之前，先把螺丝松开，套上皮带，拧紧螺丝。皮带的松紧通过尾轮来调节。轮子上的4个固定螺丝，装上门的止动器。这个从轨道边上的一个卡槽上面挂上玻璃门，固定上轮子与皮带连接器的螺丝。这就是整套机组安装